来，猪爸爸给你一只臭鞋子，猪妈妈也给你一只臭鞋子，佩奇也给你一只臭鞋子，乔治给你一只超臭的鞋子。你可别恶心我了，我不要臭鞋子，我要堵住我的鼻子，我不要闻臭鞋子的味道。我要坐臭鞋子玩去喽，走喽！我也坐臭鞋子玩去，走喽！你们娘俩等等我，我也坐臭鞋子玩去喽。乔治，我可不是什么臭鞋子，来，我把后边这个包装给你打开，我里面可还是有好货的呢。把盖儿打开，这里面有巧克力豆的，然后我再把我的鞋底儿又安上。好啦，乔治，你吃完巧克力豆，我带着你去玩去啊！我要拿着巧克力豆，坐着你的臭鞋子，然后玩去喽，走。